在不在里面啊？穆玄灵，我是来给你道歉的。不行啊，道歉这么嚣张是会被打的。玄灵啊，今日暗族之事是我误会了你，害你受伤了，对不起。哎呀，也不行，穆玄灵那么嚣张的一个人，他要是看我这样服软，一定会笑话我的。穆玄灵，今日之事呢，我是让你抓到了把柄，但你别忘了，你也有把柄在我手上。今日之事你不说出去，我也不会说出去的，如何？你说呢？你怎么才回来？我在这里等了你很久的。哎，你怎么不问我为何等了你那么久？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很想找人发泄。你再不走，我杀了你！你怎么这样，穆玄灵？我是过来跟你道歉的。今日暗族之事，是我误会了你。喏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法器，它是可以唤出美梦来的，送给你了。还有这个，你的剑我也给你捡回来了。今日之事你就翻篇吧，千万别说出去。原来是怕我把你错帮暗族的事儿说出去丢面子。什么道歉？为的还不是你自己啊！穆玄灵，我告诉你，你是有把柄在我手上的。你信不信我把你灵族魔修的事情说出去？说，现在就说，马上就说。你疯了？你不要命了？早点了结也好。你说完没有？说完走吧，别杵在这碍眼。穆玄灵，我只是担心你。姐姐，那个坏女人在门口等了1个时辰，嘴里一直念念有词，在练习怎么跟你道歉呢，看着真让人解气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阿宝，嗯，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你跟傅兰生去碧霄宫好不好？姐姐怎么会死？你是不是被今天那个暗族伤到了？我现在去给你找灵药。哎，没有，我说笑的。这不是想着碧霄宫姓傅，说不定你爹真在那儿。爹要找，但姐姐也不能死，不能死啊！阿宝，灵族寿数漫长，但终会有死的那一日。我们小阿宝也要学会分离啊。哼，那还要好多好多年呢。现在不讲这些，不吉利。好，折腾一天了，累死我了，睡吧。不能讲死，累坏我了。嘿嘿嘿，睡吧。好。这个穆玄灵真是好心被当做驴肝肺，热脸贴冷屁股。高师妹，怎么了？可是有人惹你不快了？当然没有人惹我不开心了，我可是镜花宫少公主，二位师姐别瞎猜。是，师妹说的是。现在时辰也不早了，你赶紧去休息吧。嗯。整日颐指气使的，真把自己当天之娇女了。可不是，说到底不过就是个被灭了门、无父无母的孤儿。若不是师尊宠着，谁瞧得上他？走。
玄灵树开花了。玄灵树能在人界开花，莫玄灵，你也可以。谢雪晨，混沌珠和我，哪个重要？当然是你了。那如果有一天我抢了混沌珠，帮桑琪放暗族入人界，你会杀了我吗？不会，我的剑友不像你。那如果仙盟要杀我呢？我不会让他们杀你的。你这是要与仙盟为敌？那便与仙盟为敌。谢雪晨，你喜欢我吗？喜欢啊，非常喜欢。你经过山长水阔，任谈笑自若，只因倾向我，只因你如昨芳华。真正的谢雪晨不会说这样的话。一场欢喜一场空，终究是南柯一梦。师父，夜已深，不知师父前来所为何事？方才与师兄论道，得知你明日会在正气厅中观道心。正是。使用观心法门，会损耗大量灵力。这是我研制的法印，能助你观心，拿去用吧。可如此一来，便会损耗师父的灵力。你是我一手养大、教大的弟子，我不护着你，护着谁？如今的雍雪城，暗族潜伏，你要先照顾好自己，莫让暗族有可乘之机。多谢师父。想必诸位已知，昨日有暗族入侵，至今尚被救出。如今风雨欲来，选盟主之事，不宜再拖延下去了。今日请诸位前来，便是希望大家提前推举出新任盟主。不知诸位心中可有人选？我的想法依旧未变，我认为。镜花宫最适合担当盟主之责。将混沌珠送去镜花宫，那倒不如省点事情，直接送到暗域得了。哼，难不成碧霄宫也对盟主之位有意？碧霄宫除了财宝还有什么？难不成是想花钱买通桑琪？哼，不知谢城主主意何人呢？我认为，法剑尊者德高望重，是最佳人选。多谢城主举荐，可我并非良选，还请另择他人吧。师兄就不要推辞了，仙盟之中，无人比你更合适。我也认为。法剑尊者德高望重，是我们仙盟盟主的最佳人选。灵觉岛请法剑尊者继任仙盟盟主。倘若是德高望重的法剑尊者继任，我碧霄宫定然心悦诚服，还请尊者继任盟主。镜花宫无异议。
既然大家都如此看重，我就不再推辞了。恭贺盟主！今天的月亮又不圆，你出来看什么？什么时候过来的？月亮升起来的时候。一直在这里？嗯，在想事情，但没有想明白。想什么呢？我今天下山去了趟城镇，在临街的茶铺坐了一下午。为什么？我想去看看你拼了命也要守护的人间。看得如何？看了一下午，看到32对夫妻走过，牵手的很少，吵架的却有5对。吃食摊上一共有123个顾客光顾，有9个孩子买了糖葫芦，10个老人进了药铺。旁边首饰铺的老板有点坏，同一款簪子，卖给前一个顾客60文，卖给后一个顾客却要90文。另一边还有一家赌坊，进进出出不少人，赢了出来的没几个，输光了被扔出来的却有3个。好，还有一个小贼，顺手摸走了别人的救命钱。街上路人来来往往，也没有见谁路见不平出手相助。谢雪晨，我觉得不只是你无聊，整个人间都很没意思。日复一日，为了几两碎银，忙忙碌碌，点头哈腰。所谓的海誓山盟，敌不过柴米油盐，多的是相看两厌。欲海无边，贪心难填，明知是坑，却还是要往里跳。好人不一定能寿终正寝，得享天伦；坏人也不一定会得到应有的报应。总之啊，世态炎凉，欺善怕恶，麻木的不敢清醒，清醒的未必会改过，改过的不一定会得到，得到的又忘了珍惜。这就是你半日得出的结论？人间无聊、冷漠，且平庸，且活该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南旭月在想什么。你们在明，暗族和朽仙阁在暗。若不反客为主，只能永远处于被动。所以，你们想借移交混沌珠之时，将敌人引来明处，是不是？是。这次来的是赤影，是3影中最狠辣的一个，很难对付。很难对付也得对付。谢雪晨，明日之后，仙盟就会安定了吗？不会。那人间会变好吗？也不会。那你为什么还是要往上冲？就让他们自生自灭不好吗？在你看来，人间一团糟乱，是不是？那还用说？在这糟乱之中，你就没看到一点希望？就那么一丁点儿，算什么破希望？有那一丁点，
便不到放弃之时。就像当日我带你回雍雪城一样。你不是说过想要离开暗域，过普通人的生活吗？正是因为我相信，所以才带你来了雍雪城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像普通人一样生活，和他们一起修炼、玩乐，不用厮杀抢夺、毒花酿酒、枕刀而眠。相信，便有可能。穆玄灵，半日时光是看不懂人间的。以后若有机会，我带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10年前，10年后，你还真是一点儿都没变，一样傻到可以为了陌生人去死。谢雪晨，有没有人跟你说过，你活得真的很理想？理想到让人想什么？谢雪晨，我想跟你去看真正的人间。可惜，过了你的人间，我便没有以后了。罢了，这该死的人间，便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，唯盼桃花千朵，陪你那一天。走啦，明天见啊！谢雪晨，你是怎么了？竟然……今天好像有些不对。罢了，明日之后再说吧。如果他愿意告诉我的话。人间，希望。谢雪晨，你想守的东西，我便替你守上一回。桑琪不肯告诉我赤影和朽仙阁所在，一定是对我有所提防。那就只能看明日了。赤影一定会行动，一旦锁定，我便找机会将他拿下。继任大典开始。家父仙逝后，仙盟无首，苍生难安。经由5大门派一致决定，由玄天门法剑尊者出任盟主之位。法剑尊者，请。
法剑与上任盟主谢道成乃故交，深知谢盟主心怀天下苍生，为维护仙盟稳固，殚精竭虑。此后，法剑定当尽心竭力，继续以天下苍生为重，维护仙盟之威望，稳固仙盟。晚辈代表永雪城，恭贺新任盟主。那就由晚辈为您开启筑塔封印，请随我来。盟主只需将玉令安放其中，便可开启此法器，届时便可取得混沌珠。原本以为这座塔只是用来容纳混沌珠的，没想到这座塔本身就是一座法器。是。家父知道有人一直在觊觎混沌珠，是要让天下大乱。他为保混沌珠的安全，用尽毕生所学，将整座塔都化为了法器。师妹，快看，这就是混沌珠啊！我也是第一次见，好漂亮啊！真不愧是上古神物。混沌珠已出珠塔，敌手在岸窥伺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我等这便护送混沌珠回玄天门，入万年石窟保管，定不会有失。盟主莫急。南虚月。诸位莫要惊慌，此乃9天垂云阵，是南庄主专为今日研制的阵法。无论是暗族，还是仙盟内奸，都逃不出去。谢城主，这是何意？当日我入万仙阵修补结界，却遭遇暗族提前设伏。家父法相之境于雍雪城闭关，
却无声无息被杀身亡，证明仙盟法相境的高层之中有与暗族勾结的叛徒。现如今暗族入侵，却怎么也找不出其所在，必定是有人助其藏匿。对方要的是混沌珠，就算之前按兵不动，今日也必会在场。还请盟主和玄天门诸位念诵延咒，先助暗族。延咒？那我的魔气？不，谢雪晨是故意的，又玩阳谋，引蛇出洞。若放在暗域，也是个姓臧的。谢城主言之有理，不过前几日玄天门弟子已用延咒大锁，并未找到那暗族。如今再试，恐怕结果还是一样。这就是我请诸位聚集于此的原因。这珠塔之中，有家父设下的对峙暗族之心旨。南庄主以珠塔为阵眼，开启9天垂云阵，可以将延咒的力量增强数倍。还请盟主念诵延咒。好。师爷，木姑娘。我们几人之中，法剑尊者的道心最为稳固，万万没想到，竟会遭到你这暗族入侵。道心稳固，仙盟修道，总以为修为高便道心稳，错了，都错了。法剑心中有除魔执念，可他年事已高，便更加担心死前难偿夙愿。他越急于求成，道心就越乱。他自己已经意识到了这一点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他挡不住魔了。你以为控制了法剑尊者，便可以夺取混沌珠？法剑可有500年的修为，在座的除了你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只可惜昔日的第一剑修，如今灵力不足40%。等我除掉你们这帮蠢货，再带走混沌珠不迟。月晨，木姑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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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体内怎会突然魔气异动？